大家好，我们这是 DL 杯的决赛，就是燕兆玉选手的视角。那比赛开始。两个人觉得我的忘了一个。好好打，知足好不好？他那边太大。再帮他录。我的 MVP 没来了，刚那两张没来了。冠亚赛。换什么抽什么？换什么抽什么？换什么抽什么？有像两款游戏，就像三国杀、拓战一样。啊 ？SK 的那个。哎呦！又来一次就对了，扑灭。那是你啊！扑灭。打过一次灭了，我发现我主力被我。来，音量小一点哦，音量小一点。我就知道我扑灭，扑灭。太衰了吧！你看，我就说气数已尽。啊，青菜啊，奖品都分了，对不对？不开哦，这么好。哎，不要那么安静啊，很恐怖哎。嗯，可以跟大家聊天。我要聊什么啦？帮我报下手牌。嗯，就是今天活动大概七十几个。我看你刚抽扑灭，现在抽这个，我手上还这个，我这只有两张，你知道吗？换什么抽什么？我要求嘞，我要喊嘞。李子球，早早就开了嘞。Four, yes.我每天拜三炷香，你有烧吗？当然听我的话，对不对？青菜啊，刚都没事的，这九乘九反射装甲，曹广军最爱用的，这个吧，好。哎，帮我装了，反正你都要那个。帮我装下，装什么？反射装甲，帮我装一下，好不好？那种小气。哦，是这个、哦，误会误会。枪龙，现在才来，不想用哎、欸，算用用了，再扑到那个龙卷。那什么？哦，那个转手背那一个。厉害。哎、欸，你都不喊的哦，你剩这张可以抽哎，喊一下吧。你喊什么？就跟我刚刚一样啊，这样佛啊，这样子。你又不是你，好吧？哎、欸，不要再来了。哎、欸，对，好像没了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给我看，这很高几率洗下去又来，真的我没骗你，我洗给你看，血又来，真的。示范一下。真的，再带又来一次。佛学。嘿。看到没有，帅，两个人头，来他伙伴嘛，两个人头，
欸，搞不好四星虫啊，不要喊那么大声啊。旁边喊 GG 啊，所以直接打。你看，欸，怎么是小丑？上边雷退哦。好，1-0，燕昭玉选手获胜一场。你们不要蛮紧的，很恐怖哎，欸，这个。